别信什么造神吹捧。官媒曝光38岁赵丽颖的真实情况，给大家都提了个醒。那个人呢，就是赵丽颖，她38岁了，早就把自己说过的话做到了。她说的什么话呢？就是我会让自己做到最好，那句话她还真给办到了。她干的事就是拍戏，搞自己的事业，一直没停过。她后来怎么着？拿了奖，电视上播的那些戏，好多人都看。她不是那种光说不练的人，对吧？她真去做了。我记得她拍戏的时候，那些动作戏，她都是自己上，没找替身。有个戏，她吊着威亚，在空中翻了好几圈，下来的时候脸都白了。那是她拍的《楚乔传》吧？反正挺拼的，就为了演好那个角色。她也不是一下子成的，以前跑过龙套，演过小配角，谁都不认识她。后来怎么着？她接了个大火的戏《花千骨》，那戏一放，她就火了。那段时间，全中国都在讨论她，说她演得好，把那个小骨头演活了。她拿了奖，金鹰奖吧，还有那个白玉兰奖，反正不少。她这个人呢，不爱炒作，也不爱闹绯闻，就老老实实拍戏。她一年到头，大部分时间都在剧组待着，家都很少回。有人说她太拼命了，她说没办法，喜欢这行就得干好。她结过婚，又离了，跟冯绍峰的事大家都知道。离婚以后呢，她还是继续拍戏，没受影响，照样拿奖。她现在拍的戏票房和收视率都挺好，没亏过。就拿《风吹半夏》来说吧，她演的那个女老板许半夏，大家看了都说像。那个角色跟她以前演的不一样，是个女强人，会做生意，也有点狠。她为了演好这戏，去学了怎么喝酒，怎么跟人谈生意，挺下功夫的。结果呢，那戏一播又火了，她拿奖拿到手软。她说过的话就是那句我会让自己做到最好，她真做到了。她现在38岁，事业还在往上走，没人敢说她不行。她拍的那个《幸福到万家》，演个农村妇女也挺像。她为了那戏去农村住了一段时间，就为了学人家怎么干活。那个角色和幸福，别人都说她演得实在，没半点假。她这人就是这么回事，说到做到，不糊弄人。赵丽颖这几年挺猛的，拿了5个大奖呢。她那个热度也厉害，几个平台全破了万。我看那数字挺吓人的。于正之前说过她能拿大满贯，现在看这话还真让她说中了。她确实把那些奖都拿到手了。不过人一红吧，闲话就多。谁让她这么火呢？最近官媒发了个报道，直接把她在干嘛给说出来了。就那么回事吧。那报道说了她现在的情况，具体咋样呢？反正不是光在台前忙活，她好像也在搞别的事。具体什么情况我没全记住。她那个奖5个呢，一个比一个重。听说拿奖那阵子她压力挺大的，后来怎么着，硬是给扛下来了。平台热度破万这事吧，也不是每个明星都能做到。她那个数据真不是吹的，别人也差不多，但没她那个成绩。官媒那篇东西写得挺实在，没绕弯子，直接说了她现在在干啥。我看完觉得她这人还挺能折腾的，反正没闲着。她那个大满贯，圈里没几个人拿过，她能做到，确实有2下子。谁知道后面还会咋样呢？反正现在她是挺稳的。2024年那会儿吧，突然就有个视频传出来了，说赵丽颖要退圈。视频里她穿了一身黑衣服，挺正式的，脸板着，看着挺严肃。她说了一句要告别演艺圈，这话一出来，好多粉丝都难受坏了。谁知道这事后来怎么着，就没了下文。平台那边转得挺快，
但官方一直没吭声。我就觉得吧，这种事儿不能光看个视频就信了的，等他自己说。反正现在他还在拍戏呢，没见着真退。网上那事其实是个误会，好多人都被带跑偏了。就是那个视频嘛，转得挺火，说什么青春结束了，谁知道是假的。我后来才弄明白，那里头的内容压根不是真事。那一段啊，其实就是电影里的剧情，主演自己演的一个片段。结果呢，就这么被当成真的给传开了，你说逗不逗？这个事吧，就是网上瞎传出来的，大家才都放心了。赵丽颖那人呢，老是搞点想不到的东西出来。她以前弄的那个超人呢，挺吓人的，谁知道后来怎么着，又跑去做别的了。拿那个节目来说，她上去就唱了首歌，唱的嘛还行吧，反正没跑调。她这回又弄了个啥，网上就炸了，大家都说呢，怕她又搞大的。后来怎么着，原来就是个小东西，白紧张了啊。赵丽颖这人吧，真的能折腾，她老给粉丝搞悬念，谁都不知道下一步。上次她去了个地方，拍了个片子，还拿了奖呢，那奖还挺像样的。我就觉得她这人路子野得很，每次以为她歇了，她又跑出来了。赵丽颖那时候想演戏呢，人家都说她不行，为啥呢？说她脸太圆了，撑不起大女主，这是圈里一条老规矩了。她碰上这茬儿了，早前的事儿吧。那时候刚进演艺圈，走哪都听这话。这话也不是冲她一个人说的，别的圆脸演员也差不多。但她就是撞上了，没办法。后来怎么着？她先从小角色干起，跑龙套，演小丫鬟。别人说不行，她也没反驳，就是接着干呗。她跑了7年龙套，演丫鬟什么的，都是那种小配角，反正不怎么起眼。经纪人就老让她减肥，一直催她。但她那骨子里头啊，就是有股倔劲儿，别人说她不行，她偏要干。谁知道呢？她就是不愿意被人随便定义。赵丽颖那时候挺能扛的，就那样撑过来了。那些小角色她也一个个演完了，没挑没拣的。她就说过那话，抓机会就得死，攥着不放，这话她真干出来了。她早前演讲时候讲的原话差不多这个意思。后来怎么着，真碰上一回机会，她就不撒手了。那次机会吧，也不算多大，可她就盯上了。别人都在那犹豫呢，她跑过去就干，谁都没拦住。结果呢，还真让她搞成了，赚了一笔。那钱数我记不清了，反正不少。拿她以前的事说吧，她这人就这样。以前干别的事也是，一瞅准了就冲上去，回头再琢磨。她没学历没背景的，就靠这股劲，逮着一个机会就往死里弄，非要弄出个名堂来。有时候想想，挺服她的。她就那么一个人，说到做到，不瞎扯。赵丽颖那部《陆贞传奇》啊，当时出来挺火的。她演那个女主吧，圆脸吗？之前都说圆脸当不了主角，她偏偏就干成了。这个剧一播，那什么圆脸魔咒直接就破了。后来她拍戏的路子就走得挺顺的，没怎么摔过。她搞的戏呢，基本上每部都挺火的。就拿那个什么仙侠剧来说吧，她演了好几部，别的类型也都演过，差不多都演遍了。仙侠啊、妖魔啊那些，她全折腾过一遍。哎，这姑娘挺能干的，后来怎么着，成了顶流了。赵丽颖这几年拿了不少奖，百花奖、飞天奖都给她拿走了，挺厉害的吧？郑晓龙后来拍戏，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她，拿她当首选。最近还有个事，赵丽颖长尾效应这个说法一下子上了热榜，好多人讨论。那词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她拍完的剧，过了很久还能被翻出来看，还能有人聊。她那些剧不都是爆款吗？有些都放了好几年了，照样有人刷。
就拿那个什么奖来说吧，百花奖是观众选的，他能拿下来，说明底下人认他。飞天奖又是官方的，那更厉害了，等于说上头也夸他好。郑晓龙那导演眼光多毒啊，选他当第一人选没毛病。这些个奖他攒了不少，一个接一个往怀里搂。热榜那事我也看了，大家都在讲他的剧能扛得住时间考验。他演的那2部剧，一个叫《楚乔传》，一个叫《知否》，又跑到热播榜前10里面去了，这个是报道说的。现在新剧一大堆，全挤在一起抢市场，谁知道呢？这2部老剧反而顶了上去，把榜给占了。我瞅着吧，这俩剧都播了好久了，还能这么搞，实力还是有的。他当初演的《楚乔传》播出时间挺早的，后来《知否》也跟着播了，反响也不错。这次他们一块杀进前10，还是同时上的榜。新剧那么多，能把这个位置抢下来不容易啊。说白了，就是老剧比新剧还能打，这挺让人意外的。时间没动，报道里没提年份，就是最近的事。赵丽颖这人吧，红是红了，可麻烦也跟着来了。有个事被人抖出来了，她一下子就翻了个盖儿。那个爆料说的啥呢？就是说她吧干了个啥事，搞出大动静了。谁知道呢？本来好好的，这下全变了。我跟你讲，就那一则消息，她之前攒的名声全给搅乱了，结果就是她现在难受着呢。你说这人吧，红的时候多风光啊，偏偏有人看不顺眼，非得整点事出来。后来怎么着，他就栽跟头了。拿这事来说吧，根本没啥预兆，突然就爆出来了，他连反应都来不及，那叫一个快啊！赵丽颖那事儿你知道吧？去年有娱记爆料说她可能有新对象了，他们讲拍到一个男的大晚上到她住的小区，还带着他孩子出去玩。那男的你们猜是谁？是赵德胤，跟他合作过的导演。没想到吧？娱记就说这人深更半夜跑他那边，跟他和孩子带一块儿，带孩子出门呢。那男的就跟着，看着挺熟的，应该是挺近的关系。反正就那些料，也没别的实锤，就几张照片，大概就是这个意思。赵丽颖那会儿被人传出绯闻，跟谁我就不说了吧。网上还晒了照片，说2人住同一个酒店，拍了一样的背景。这事儿闹得挺大，一堆人都在聊。照片摆在那儿，看着像真有那么回事。赵丽颖呢，她肯定不干啊，她一贯的脾气不会为了别人委屈自己，这点大家都清楚。后来怎么着，她没搭理，直接该干嘛干嘛去了。她那人就这样，真的不会为了点风言风语就去迎合谁，又不是没经历过。以前她也被转过别的事吧，处理起来都差不多。时间倒是没说具体是哪一年，反正就那阵子的事。绯闻转归转，她也没出来解释啥。我估摸着她压根没当回事。照片是同款酒店，没错，但光靠这个也说明不了什么吧。那个女的啊，直接就跟人干上了，没绕弯子，也没忍着。她干嘛呢？她就是正面硬刚，一点也不含糊。你猜怎么着？她一句话就把那些假消息给砸碎了。话说得特别利落，一点拖泥带水都没有。她没给别人留什么面子，也不想留。那些乱转的话，她一听就烦，直接就怼回去了。我觉着她挺猛的，然后她又接着说了别的。她也没怎么准备吧，就是想到啥说啥，但句句都踩在点上了。后来怎么着？那些不靠谱的说法就被她这么搞没了。她态度很硬，根本不跟你商量。周围人看得一愣一愣的，她自己倒是不当回事。她弄完这些就走了，还挺快的。赵丽颖那个人吧，脾气一直挺硬的，不是那种好拿捏的人。
老粉丝都清楚，他打从一开始就不是软性子。有些人可能觉得他表现得不卑不亢，挺让人吃惊的。其实呢，那都是他本来的样子，没装也没演。他刚出道那会儿，跑龙套跑了挺长时间，在那圈子里混，没点硬气的人早被压下去了。他倒好，一直挺着腰板做事。拿他自己说的话来举例吧，他讲过不好惹也是种本事。这话听着挺冲的，但他确实就是这么干的。他在剧组里跟人打交道，从不低声下气的。别人想占他便宜，他肯定翻脸，不会憋着。这事儿圈内人都知道。后来他火了，成了大明星，一堆人盯着他，想挑他的毛病。他呢，还是那个样，不巴结谁，也不怕谁。我一直觉得他骨头挺硬的。他演的那些角色吧，很多也是硬气的女人。就说花千骨吧，看着弱，心里头可有主意了，跟他本人有点像。他自己说过，从小就不是个听话的，家里条件一般般，他出来打拼，吃了不少苦，但那些苦没把他压垮，反倒让他更硬了。现在他结了婚，生了娃，事业也没耽误。有些人觉得他变了，我看没有，还是那个不低头的人。赵丽颖是农村出来的，这个大家都知道。她家里条件一般，也不是啥名校毕业的。圈里人总爱拿这些说事，拿来比来比去的。可她呢，压根不在乎这些。她自己也说过，农村出身没啥丢人的，学历不高吧，也不耽误她演戏。就拿她拍戏的事来说吧，她是从小角色演起的，一个戏一个戏的跑，后来慢慢熬出来了，演了女主角，真不容易啊。她也没靠啥关系，就是自己一点点干出来的。赵丽颖这个人吧，跟别人不太一样。她小时候家里条件一般，这是她自己在访谈里直接聊，没什么藏着掖着的。她没上过大学，这是她在节目上也说过。她挺坦然的，说当年没那个机会，就是有点遗憾吧。她年轻时候也不是什么天才，普普通通一个人。她不靠包装自己搞什么人设，就是凭本事干出来的。很多人都知道她有个外号叫赵小刀。这个外号怎么来的呢？就是她说话有时候特直接，跟刀子似的，一针见血。她也没刻意去改这个毛病，可能她觉得这就是自己吧，没必要装。她以前没啥名气的时候，好多人把她当成了杨幂，闹了个误会。她就直接在网上发了条消息，把话挑明了说，态度挺硬的。后来她去搞了个综艺，叫《偶像来了》。赵丽颖这个人吧，说话特别直，啥想法都往外蹦，一点不藏着掖着。那次误会她当场就澄清了，没拖。网友认错人那事儿，她没忍气吞声，很快就回应了。这人说话呢，就是不会绕弯子，有啥说啥，说话挺直的，经常把人家给噎住。她自己可能还没觉着有啥不对。就说宁静那回吧，人家穿的挺随便的，也没穿什么礼服，就那么素着来的。她直接就说人家穿搭太随意了，一点面子没给留。我听着都替宁静捏把汗。还有蔡少芬，她嘴上的妆有点花，别人可能假装没看见，她倒好，直接调侃人家唇部状态，那场面一下就冷下来了，气氛挺尴尬的。她倒无所谓，跟没事人似的。谢娜呢，是节目主持人，她跟谢娜说话更不客气，有时候谢娜正热场子呢，她一句话就戳过去，跟补刀似的，准得很，每次都卡在点上。谢娜估计也挺无奈的，她就是这种性格吧，不是故意要得罪人，但效果嘛，就是老让人下不来台。反正现场的人碰到她都得防着点，谁知道她下一句又蹦出啥来。有人说她说话太直了，一点人情世故都不懂。我瞧着吧，
其实不是那么回事。他那个直白啊，背后藏着的东西挺纯粹的，就是跟人打交道的方式特别真。我琢磨过这事，他不是不会说好听的，是不想那么干。拿他跟朋友相处来说吧，有啥说啥，从来不藏着掖着。有时候别人觉得他不懂事，可后来怎么着，大家发现他说的都是实话，就那种你跟他带着不用费脑子猜。他这个人呢，做事也不拐弯，心里想啥，嘴上就说啥。有人一开始不适应，觉得他太冲，后来慢慢就懂了。他那个真诚啊，是骨子里的，不是装出来的，也不是刻意练的。我反正挺佩服他的，就那么直来直去的，也不怕得罪人。结果呢，他身边的朋友反而都挺铁的。谢娜跟他关系挺好的，好多年了，这个事你记得吧？网上都说他俩是受害者和什么什么的，谁知道他俩自己处得好着呢。有回还搞了个逃锁大战，就是直接冲着对方要东西去了，挺逗的。赵丽颖啊，今年38岁了，这人到现在还是那副直性子，有啥说啥。她以前就是个跑龙套的，后来硬是干到了现在这位置，全国人民差不多都认识她。这一路走下来，她没搞啥花里胡哨的，就是一步一脚印，踏踏实实的做。她本人呢，没什么毛病，做事也端正，没见有啥乱来的。偏偏就有人喜欢瞎挑事，没事找事，想搞点新闻出来，真的烦。他自己没做错什么，那些人就硬要找茬，我也搞不懂图啥。赵丽颖那边搞了个事，24号那天，网上都在说她是白玉兰的宣传大使，真的挺突然的，我也没想到。据说她要进那个主流圈子里去了，还不是小打小闹呢。又要当白玉兰的评委，又要拍宣传片，搭的还是个大牌演员。那天转得挺凶的，人家都喊她赵丽颖白玉兰宣传大使了。这个头衔听起来挺唬人的，不过吧，官方还没正式说。她这次估计是下了功夫，要往那上面靠靠。白玉兰这个奖大家都知道，挺正面的那种。反正消息就是这么个消息，具体能成啥样还得再看。有个女的事先搞了一大堆名头，全是瞎编的，什么专家啊、大师啊，其实没一个是真的。那些营销号就靠这些假头衔使劲吹她，硬说她是什么行业里最牛的。网上一下子炸了锅，好多人都跟着转，根本没人去查她到底干过啥。这波操作看得我有点愣，就靠编几个名字就能把人捧上天啊？他那些所谓的事迹，后来怎么着？仔细一番都是空的，没个实实在在的项目。拿一个例子说吧，说他主导过什么大工程，结果那工程压根跟他没关系。那堆吹他的人呢，也没人站出来认账，反正先把热度炒起来再说。说白了，这就是一帮人合伙搞了个假人设，想靠这个赚流量赚快钱。后来有网友去扒了扒，发现他头衔里那些单位都查不到，可能是瞎编的。这事闹了几天，热度慢慢下去了，也没见谁出来说句真话。营销号们倒是赚了一波，拍屁股就走，换个号继续干下一票。那段时间啊，网上吹得可厉害了，一堆人跟着瞎夸，都是些假消息。那些人根本没搞清楚，这些东西没经过官方认证，全是自己瞎编的。后来怎么着？官媒出来说话了，直接给这事儿定了调子。他们发的那些啊，都是没眼的事，国家不可能认啊。网友们也是看到啥就信啥，也不想想没官方背书的东西能是真的吗？后来官媒一出手，那些吹捧的话就全给压下去了，没人再瞎嚷嚷了。赵丽颖那边的人账号出来了，就是那个对接的号吧，就发了一个字，假的，没了，就这一个字。然后那个国家社区也出来说话了，
他们发了文章，说的就是这事，辟谣的那个事。他们报道了，说这个是假消息，挺干脆的啊，一点弯子没绕。那个对接号就扔了个假字，别的不说，人家就干了这个。赵丽颖那事，听说官媒那边发了篇文章，才算把她的真实情况给说清楚了。她还不到40岁呢，现在38，有些闲人吧，非得把她捧得跟神一样，硬往她身上加东西，就是搞那种捆绑。说白了就是想拿她来搞流量，蹭热度呗。这些人啊，本事不大，心倒不小。赵丽颖这些年混得确实不错，跑得挺快的，拿的奖啊，真的不少，一个一个的数不过来。她那个发展速度，反正我是不太懂，但圈子里的都知道，好多人盯着呢，也有点眼红吧。官媒这么一弄，算是把那些人的脸给打了。他们再想拿她造势，怕是不太容易了。他本人倒是闷头干自己的事，不怎么回应这些乱糟糟的东西，也挺好。那篇文章里说的，我看也就是把他那个现状摆出来了，没添油加醋，就说了他是怎么被架上去的，他就被人盯上了，那些家伙眼红流量啊，就故意给他搞什么高端头衔，假的荣誉一大堆，就这么个事。实际上呢，他根本没那么厉害，外面的人老觉得他应该啥都会，谁知道呢？那些好事的人就趁机瞎吹，把他捧得老高。他们弄的那些头衔啊，全瞎编的，根本没那回事，就是为了赚眼球，搞点击量，别的也没啥。你说这事儿怪不怪？那些假的东西传出去，大家还真信了，他自己也挺无奈的。那个赵丽颖啊，有人老拿假消息搞她，把她当赚钱的工具，根本不管她本人愿不愿意。那些假消息一堆一堆的，就为了消耗大家对她那点好感，真是的。你仔细想想呗，她其实根本不用靠这些虚名来证明自己，从头到尾都不需要。她这个人呢，就是不想搞那些乱七八糟的综艺，老上那种节目没啥意思。红毯他也走得少，觉得曝光多了没用，他就是一门心思拍戏，就这么干了好些年。他的位置怎么来的呢？靠演戏呗，一部部作品攒出来的，没走过什么捷径，就是硬干。别人说他演技好，那也不是吹的，是真的有东西。后来怎么着，出了个白玉兰的谣言，闹得挺大的，这事吧，让大家都吃了一惊。我跟你讲，谁也没想到会这样。拿这事来说吧，他根本没去管那些谣言，就是继续干自己的活，拍自己的戏，别人瞎转的那些话，他理都不理。这下可好了，所有人都得长个记性，别没事乱传话，最后自己打脸。他呢，该干嘛干嘛，一点没受影响。现在网上乱七八糟的消息多得很，我跟你讲，那些营销号为了流量啥都敢编，造谣的事天天有。咱们这些普通网友吧，看东西的长个心眼，别看到个啥就信，很容易被带偏。就拿那些说演员的通稿来说吧，好多都是片面的，故意搞事情，搞来搞去，最后提醒了整个影视行业一件事：演员这东西，说到底还是得靠作品和演技。你演技不行，光靠人设炒热度，那撑不了多久。说的直白点，得尊重演员的本职工作，别今天把人捧上天，明天又往死里踩，这种造神然后捧杀的玩法没意思。谁知道这么搞下去，整个圈子都跟着倒霉。后来怎么着，就是行业的走正道，别整那些虚的，这样大家才能好好拍戏，文娱才能好起来。赵丽颖现在可火了，大家都知道她，从以前没啥名气到现在这么红，她算是熬出来了。这人确实有本事，演戏不赖。38岁了，她拿了好多奖呢，奖杯拿了不少，口碑也挺好。她觉得想红就得拼命干，
他就是这么做的。他拍的戏基本都挺火，别人都说他是扛剧的人，就是有他演的剧，收视率差不了。他也心大，这是真事儿。不过呢，那不是瞎想，是实打实的成绩。他一点点往上爬，从小透明变成了大明星。以前谁认识他啊？现在没人不知道。赵丽颖这人啊，她没被家庭背景给卡住，也没被那些老想法给锁死。她靠着自己一步步干出来的，路子走得挺宽，谁也没想到。她以前就是个普通姑娘，家里条件一般，也不是学表演的。后来怎么着，她跑去演戏了，硬是搞出了名堂。就拿她演的戏来说吧，角色类型挺多，没重复自己。傻白甜也演过，狠角色也演过，别人都说她路子野。她出道那会儿，有人说她圆脸演不了主角，结果呢，她偏就靠这个脸火了，观众还就吃这套。那会儿她跑剧组，一个接一个的试戏，挺能扛的。后来慢慢有了名气，也没见她飘，还是照常干活。她的戏我看了几部，觉得她演戏挺稳的，不搞花里胡哨的东西，有些场面看着挺真，挺能打动人。她结了婚又离了，这事儿大家都知道，但人家也没因为这个停住，工作照接，状态也没垮。她现在算是娱乐圈里的1号人物了，奖项拿了不少，收视率也挺能打。不过我看她私下里说话还是那个调调，挺实在的。我觉得她这人挺厉害的，真的。她自己说过，不怕别人骂，就怕自己没进步。这话我记着呢。往后她还能演啥，不好说。但按她这拼劲，应该不会差。我希望她能多拍点好戏，别让人失望。有个事，网上转得挺厉害啊，说的是有人在那头搞了些动作。具体是谁呢？就是那些闹事的，他们跑到街上了。想干嘛呢？想搞乱社会秩序呗。谁知道后来怎么着？被拦住了。那些人不是少数，大概有那么一堆人吧。结果呢，被当地给处理了，抓的抓，劝的劝。拿这个事来说，他们根本没成什么气候。国家的力量在那摆着呢，很快就平了。我看了下时间，是国家社区和极目新闻那些说的，还有羊城晚报和红网也报了这事。数字我没记太清，反正不是小数目。但他们搞的那些动作全是违法的。后来怎么着，法律怎么规定的就怎么干了。我就觉得吧，这帮人真是想多了。国家治理得好好的，他们非要自己找死。现在好了，全给收拾了，一点不奇怪。另外呢，这事也说明了有法必依嘛。那些带头闹的，肯定的吃官司。别的跟风的，大概也挨了批评教育。